个比较好，为什么？露营这个比较好。哦，你说比较细的是公的，这颗就有了。啊，这个是公的，可是它比较酸酸的。这是酸酸的。这是母的。不是，你先吃，我等下跟你讲。哦，这有点微酸。你说那个丝是？来，这个是什么细的丝跟等一下公的母的？好，你看，它不是白白的吗？对是不是？它不是白的，它没有味道，就没有用。可是它为什么有这个比较黄的？来，它跟它一样的这么大，有没有？为什么一个黄一个白的？这个是母的，可以吃。黄的是母的，这个可以吃。白的是啊，这个公的。不要，这个不要吃。白的有没有？就不好吃，有没有看到？哦，然后这边吃到一个白的，然后这边也是白的会怎样？就没味道。没有味道。你为什么这边那么小，这边那么大？可是它有点黄。它也是 QQ 的吗？公的没有味道。它也是 QQ 的吗？没有，润润的。哦，来你看，可以炒吗？不行。对，他是说公的可以吃。炒肉丝的，这口感你看，是我。你吃这个看看，没味道。人家是讲说可以炒对不对？会出来感觉。吃起来像猪水。好，这个试看看，这种。菠萝蜜，那个就有味道，对不对？就这样。那个没味道的可以拿来煮成甜的，它就会没有。不好办。你等下粘住，不要粘到衣服。不好吧？它这个迄只较，这个爱袂较爱袂啊。啊，所以这个都是母的。会。母的。我们玩捏哦，捏奶啊，来，我也要啊。有点像香蕉味道。我们挖几把？你要自己拔来。你最好是这个比较不好拔哈。对，来。现在该进凉了。哎，我在录影的时候都没有拍到你的脸呢，这样好吗？对呀，我来干嘛？又不能卖出去。哎，这样不错。可是录影的时候就没有那个美肌功能了。反正你录我不喜欢的。我要上传到 YouTube 去呢。你要上传，你记得说我还没嫁就好了，不要说我有孩子就好了。哦，好。好。可是这个对话也上去了。说我今年还没嫁了。好，今天还没嫁了哈。对